me this new experience. I never think this for me is very difficult, you know. I'm coming, this for me my home. I'm coming play against my love team, you know. This for me is very complicated, but I'm professional player. I may need to help another team. Now I may play another team, but I never forget yours.人生何处不相逢，重逢本该是幸福的。因为当你重回航体，全场回荡的是迎接英雄回归的鼓掌。重逢本该是快乐的，因为当你故地重游，依然被视作城市之王。然而当你走在赛场，却有一种阔别已久的怅惘。然而当你走向看台，你让每一个人热泪盈眶。当我们再次高喊你的名字，却因为要再次分别而黯然神伤；当我们想再次为你送上生日祝福，却只能带以离歌，祝你一路远扬。一起欢呼，一起失落，还记得吗？2009年3月21号，新一年的中超在航体打响，揭幕战对阵广州，你首开纪录。这一年你和奥贝组成黑白双煞，两杆洋枪把球队带上第三，送入亚冠。2010年，这一年阿马多不堪重用，奥贝因伤休战，只剩你勇挑重担。亚冠赛场你送上助攻，5月7号你的生日当天，你将帽子戏法上演。2011年，你险些和建业无缘，这一年你打入14粒进球，成为中超银靴，也是保级关键。2012年，关于你的伤病、你的状态，流言满天。终于在2012年11月10号，你收起行囊，带着4年38粒进球，带着劳模的称号，带着建业史上第一射手，和郑州说句再见。说再见，再见不会太遥远。2013年3月30号，在你离开郑州139天后，迎来了不期而遇的再聚首，而你这次要和昔日队友兵戎相见。如今你褪去红装，一身明黄，不改的依旧是迷人的笑容和那张英俊的脸庞。90分钟的比赛，你被前队友严加看防，寥寥的几脚射门也不足以威胁亚军壁垒森严的屏障。更多的时候你只有积极奔跑，全力拼抢，少了队友的支援，你常常流露出无助的感伤。赛后的一切就像事先安排好的告别仪式，当你绕场一周接受英雄般的礼赞，当球迷打出没事常回家看看，你也早已泪流满面。一直都在不知情的爱，没有一颗繁星想离开，不管多少年多少沧海，依然有你的状态，一直在。上一轮